你以为这是一本书，实际上它是一个哄睡故事机。再看这本，你以为它也是一本书，实际上它是一个认知早教机。徐儿斯他们家出的这2本红鼻子点点发声书，我们家玩了很长时间了，真的很值得推荐。我来给姐妹们念叨念叨。先来看这本故事书，虽然它是一本书，但是里面有整整5000分钟的熏听资源，每一页翻开都是一个非常经典的童话故事，有3只小猪、乌鸦喝水，再到咱们中国传统文化的大闹天宫、哪吒闹海等等。所有红色按钮的部分，宝宝都可以点触发声，既可以分段讲故事，也可以整手讲。包括人物这个红鼻子的部分呢，我们去按一下，也会跟宝宝有互动对话，甚至包括跟故事配套的儿歌，以及下面中英文双语的单词认知，全部都是可以发声的。光中外经典故事就有整整20个，书结尾的地方呢，还会有一个点播台，有中英文的儿歌、趣味音效以及古诗等等。书的侧面还会有一个一键哄睡按钮，只要我们按一下，就会循环播放书里面的20首故事和儿歌，让宝宝听着故事睡觉。这本书里的内容以故事为主，比较推荐给2岁半以上的宝宝。而这一本呢，是以认知和趣味特效为主，每一页都是一个主题的趣味认知。我们去按一下按钮。鳗鱼。不仅有动物的名称，还会有一些科普小常识，并且趣味认知的这一本呢，我们是有中英双语以及粤语3个模式。不论你是想给宝宝教基础认知，还是英语启蒙，又或者你是大湾区的姐妹，这本书都特别合适。这本书的结尾部分会有更多的点播内容，有综合的音效、入园准备的故事、英语启蒙、国学启蒙，甚至生活习惯、哄睡儿歌、经典儿歌，甚至律动音乐都给宝宝准备好了。这一本门槛比较低，但是又不会过于幼稚，我们1到5岁之间的宝宝都可以玩，强烈推荐给1岁以上正在做认知的孩子。这2本胖丁都很喜欢，属于拿到手啊，一开始点听就能自己玩20多分钟的那种。我以前也买过一些类似的发声书，但是我都不太喜欢，因为像这种翻页发声书，它很容易碰到的问题就是音质很差，而且触摸的按钮不灵敏。而红鼻子点点这一本不仅按钮比较灵敏，它的音质也很好，甚至还请到了专业的迪士尼配音演员去给它录制故事。世界经典故事，完全听不出来它是一本普通的这种点触发声书，并且这个内容量以及音效的质量，这个书才卖几十块钱，我觉得真的很划算。这2本阿宝都很推荐，想给宝宝听故事的话就去选这一本啊，想要去做认知我们选这本。